今天来到这个泰国帕拉利库明德善谈英歌队，现在的话呢，他们这个小的队员都来了，也安了一盏灯，所以比上一次那个晚上在路面表演的时候就明亮多了，所以对晚上这个训练也很期待。他们就这样就开始了。热身，确实也有一些民众过来看了，差点把我这个下去打了。表演的时候有一个竹竿旗，还有一个旗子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才清路那一波非常棒。
今天在路面的这一场感觉非常棒，人数也比较多了。